原标题甘肃祖图深山中的寺庙，上世纪初期的驼瑞精彩图片，不容错过佛教寺庙中朝拜的大典。 JPG 甘肃和青海交界处的野牛。 JPG 甘肃省境内的佛教寺院。 JPG 甘肃省境内的农村的寺庙。 JPG 骆驼装载着茶叶的商队。甘肃 JPG 上世纪初期骆驼装载着茶叶的商队。 JPG 深山中的佛教寺院。JPG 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